今天我又去看水的，跑到那个山上去看水。特别痛心疾首的一件事就是那个水流到那个池塘里面，我们叫堰塘，鱼塘里面，又经过鱼塘，经过一个池子，从鱼塘里面引到另外一个池子里面，再经过我们这个管子，然后上游水来了，然后下面的水根本都没有进入那个池子里面，哎，太可惜了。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一顿不吃饿得慌啊！真的。开着再让它按摩一会儿。我今天中午炒了一个嫩姜，好多朋友他没吃过嫩姜，这个嫩姜就是紫姜，没那么辣的。然后里面还有黄瓜呀、冬瓜呀，还有小米辣，然后搞了一点腊肉。我不每一样炒一点的话，这些菜不然就坏掉了，因为每样菜时间放长了它就会坏掉，我就一样切一点，一样切一点。哇，这冬瓜炒的也蛮好吃的。快点抓紧时间，手机内存快满了。
妈呀，我以为手机内存满了呢。拜拜，明天见喽。